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婷。我想说的是，我们被收割机放鸽子了。就是本来我们对面那块大田是等着收割机来的，但是现在收割机不来了，我们又临时从怀化赶回来，来这边收谷子，因为我妈一个人肯定是收不了的。然后现在我婆婆的情况是，就是她那边也是高血压，导致她那个手术暂时做不了，所以呢，我们就先回来。就是先回来把稻谷收了，看他那边情况。就是收完稻谷，看情况，如果要做手术，我们再下去。这一块大田就是我们家的了，然后隔壁是伯父他们的，都是等着收割机，全部都是被收割机放鸽子了。现在全部都在收嘞，这边也在收，那边也在收，然后我们家也在收，都还刚刚还在说，哎呀，人家不愿意来，我们怎么办？没办法呀，还不得自己弄。气死了！下了那么多天的雨，你看我们家的稻谷全部倒了，这里边很多都发芽了。这都不只是长芽这么简单了，你看都长叶子出来了，可以插秧了。要不我们继续种个晚稻？这个倒的全部都发芽了。对，倒了的都发芽了，倒了很多。嗯。现在我们的机器卡住了，卡住谷子了。现在把它拆了，在那里把卡住的谷子弄出来。先搞那么一个油的，就是要把那个谷子掏出来，全部都卡在那里面了。本来是从这里出来的。今天我们收工了，还剩了那么多，有点可能收了大概一半吧。小胖，要不你今天就在这打完再回去吧，这样你可以减肥。嗯，明天差不多还要收一些，差不多就可以搞定。嗯，刚好打到这个时候没油了，慢慢把打谷机盖一下，我们就回去了。家在对面，如果说走山路的话，要一路上坡，一路上上上上到那里爬坡嘞。小胖，你扛两袋好不好？这样的话，你就不用来回跑第二趟了。哎，扛这一袋都有点恼火，我说的。啊，怎么了？妈妈，那你要倒在一袋了。哎呀，哎呀，还可以啊，小胖，加油啊！